渔夫把木头扔进了水里，然后他向湖中央游去，水下竟然有个庞然大物，他深吸一口气，向湖底游去，原来是一架飞机沉在湖底。女人在飞机里拿回了2个包，里面有救命的东西，把背包绑在木头上。她再次返回飞机，想取下无线电，可是无线电被螺丝固定，根本拿不下来。离开的时候，脚还被绳子挂住，好不容易挣脱，回到水面，可把女人吓傻了。岸上竟然有一只狗熊，狗熊通过敏锐的嗅觉找到并吃了女人藏起来的食物。女人大喊，试图驱赶狗熊。接下来狗熊走到山姆身边，还好他对没有知觉的山姆不感兴趣。等狗熊走了，女人回到岸上查看背包里的东西，有一个平板电脑，还有充电线，没有什么有用的东西。女人打开另一个背包，里面竟是很多对她没有用的废纸。不过这也给了女人灵感，她用眼镜对着废纸，利用太阳的折射点起了火，这可把她高兴坏了。有了火源，接下来就是寻找水和食物了。湖水里面都是细菌，没法喝。不过还好，她在山里找了一个金属片，用它制作成了一个容器，水烧开以后就能喝了。接下来她就准备寻找食物了。她想徒手抓住鱼，可是怎么也抓不到。于是她用耳环自制了鱼竿，果然没一会儿鱼上钩了。可是由于线不结实，被鱼跑了。不过还好，她又在山里发现了蓝莓，她采集了大量的蓝莓。忽然天空下了大雨，她又拿出了瓶子接了很多雨水。雨停了以后，她准备走出这里。没走多久，她发现了地上竟然有脚印，这里有人经过，只要跟着她的脚印就能得救了。她又发现了前面有自己留下的记号，她低头看了一下自己的鞋印，原来脚印是她自己留下的。她竟然在这里转圈，她只好回到原来的地点，找到一根针，在手表的磁铁上摩擦，然后把针放进水瓶里，这样有了指南针，她就不会迷路了。不知走了多久，天空再次下起了大雨，很快她的身体开始失温，体力严重下降，背包太重，她只好扔掉一些没用的东西。又不知道走了多久，她看到了自己扔的废纸，她查看指南针，发现指南针失去了磁性，而带有磁铁的手表她又没有带上。